来到小人国财经，我们今天的主题来讨论一下今天 Jackson Hole 的央行年会。在整个年会上最为激动的时刻应该就是美联储主席鲍威尔的讲话，而在上午结束的讲话中，鲍威尔强调了通胀是暂时的，也强调了疫情的风险，这继续给他的宽松措施提供辩解。鲍威尔明确指出当前的政策是合适的，同时也暗示今年缩债是合适的，但鲍威尔并没有给出缩减 QE 的时间表，这让市场有点失望，并给美元带来强大的压力。美元承压回落，金价上冲下窜，短期获得支撑。上午的讲话中，鲍威尔表示今年开始缩债是合适的，认为就业持续增长，通货膨胀回归目标。政策时机不合时宜的行为可能特别有害，缩债不会直接传递加息的时机信号，为了达到最大限度的就业，政策需要覆盖很多领域。当前的通胀是个问题，但是是暂时性的。美联储主席鲍威尔表示，七月份以来就业方面有了更多的进展，但 Delta 变异毒株也进一步蔓延。就业方面继续朝着最大限度就业迈进，还有近几个月来劳动力市场的前景变得光明。但是为了实现最大限度的就业，还有很多工作要做，会关注通胀压力更广泛蔓延的迹象，但没有理由认为潜在的反通胀因素突然逆转。通胀数据上升可能是暂时的，应对通胀的暂时性波动可能弊大于利，长期通胀预期与 2% 的目标大体一致，几乎没有证据表明工资上涨可能威胁到过度通货膨胀。随着时间的推移，耐用品通胀不太可能继续对总体通胀做出重要贡献。伴随着这段讲话，美元指数承压回落，从 93.18 快速下探至 92.66， 再度失守93关口，小时线重新开口， MA 均线向下发散，而中轨则于 93.03 形成压制，接下来需要重点留意93一线的压制情况。然后鲍威尔讲话期间，金价上窜下跳，走出了先抑后扬的猴市行情，目前金价于1800展开争夺，而这一线正好也是今晚需要留意防守的重点，上方压力需要关注1806或者1807之间，下方支撑关注1800到1792。虽然鲍威尔的发言确定了今年 taper 的必然性，但在具体实质上其实非常的鸽派。在 Jackson 后前两天，多数官员的发言集体是鹰派的，这也是最近市场大幅震荡的主要原因。鲍威尔承认通货膨胀已经达成了先前显著进展的目标，劳动力市场恢复也非常强劲，但是美联储似乎依然坚持暂时性通胀的观点，认为目前通货膨胀率的上涨主要源自于很小的一部分受疫情和经济重新开放所影响的商品，这些因素会逐渐随着时间消退，过早的退出宽松政策会造成负面后果。美联储认为乘用车和一些价格指标都已经稳定下来，不存在全面通胀的基础。美联储还搬出来了过去25年耐用品的价格趋势，认为随着供应链瓶颈解决，他们最终会回到之前的正常水平。当然，如果耐用品价格的通胀趋势被证明不是暂时的，美联储会采取行动。
鲍威尔的意思是今年一定会 taper， 但具体时间不确定，也许会拖到12月31日也说不定。而且最重要的是，鲍威尔说 taper 后不会紧随加息，这实际上给了美联储非常大的灵活性。美联储可以在 taper 后再观察，如果通胀的暂时性没有被正确的证明，那么加息这一工具才会被使用。目前资产的估值水平应该还能坚持一段时间了，但我个人认为估值水平维持也许是逃跑的好机会。我们再来看一下比特币，比特币今天开始到周末的波动性和回调预期性会比较强，特别是比特币已经跌破了上行通道支撑线，同时交易所的余额短期内有一个小幅度的急速爬升，所以接下来可能会迎来一个调整周期。现在最好的做法就是空仓或者半仓现货，留点子弹，等待行情调整结束后再重新进场。那么比特币的短期调整目标在43,800到44,000美元附近，不过从中线行情来看，当前链上数据还是比较看涨的，调整结束后重新上行的概率比下跌的概率大，所以有现货仓位的也不用太担心。这两天最好的做法就是休息，等待期权交割完再考虑进场。好了，下面我想跟大家来分享一只股票叫Jill， 我们来看看从去年到今年涨幅最大的一只股票，你一定想不到的，股票代码是 JILL。 我们可以看到去年八月的时候， Jill 的股价还是1块多到2块之间上下浮动，但是到今年的八月， Jill 的股价已经上涨到了20刀，差不多是10倍的涨幅。我们来看看Jill公司的基本情况。公司总部位于马萨诸塞州的昆西市，公司是做服装的，属于消费者周期性类型的公司。这是公司的总裁 Claire， 这是Jill公司的网站，一家做休闲女装的公司。我们再来看看公司的估值，市值2亿美元，雅虎对Jill公司的估值高达6亿多美元，公司的市值大约是销售额的一半不到。我们再来看看Jill公司的财务状况，公司的年销售大约4亿多美元。再来看看公司的负债情况，债务比较高，说明公司的杠杆加得够大，债务几乎与公司总资产相当。考虑到Jill公司的股价在过去的一年里面翻了10倍，而公司的业绩并没有大幅提升，仅仅是回归原有的估值而已，再加上Jill公司的债务比例比较高，所以我不建议大家继续追高买他们的股票，甚至你可以适当的开始做空。好的，谢谢。